嘿，在我手上的是8月花艺系列的新品，编号10372的木型，片数呢来到了660片，组装完成高度有36公分，里面附有5朵绽放开来的花朵和4个花苞以及2个小花蕊。另外，乐高这一支还非常贴心的附上深蓝色的盆器，让你不用再为找花瓶烦恼。最厉害的是，这组是必买站独家贩售，也就是全台只有必买站买得到哦。如果你有需要，可以到我们必买站各大实体店面以及电商通路购买哦。虎哥推荐给你。